你在吃柠檬啊？不酸啊？哎呀，挑战无表情吃柠檬，已经切好了，开始。挑战失败。我也来挑战无表情吃柠檬。挑战失败。挑战无表情吃柠檬。两个挑战失败。今天我要挑战一下所谓的吃柠檬，没有任何表情。我要一口吞掉这块柠檬，而且不带任何表情。挑战面无表情吃柠檬，失败。我要一口吞掉这块柠檬，而且不带任何表情。哈队俩的，哈队行。哎呦哎呦，王者一个，哎呦王者，恶心。下一位，下一位来挑战。宝宝们点赞评论一下，宝宝们行动了，这就是睡觉的后果。你不睡觉，我怎么会整你呢？